我们请到我们的中央研究院士劳淑光老教授来帮我们演讲。那劳教授当然早期在北大还没毕业，后来来台湾台大哲学系毕业以后，一直其实从1990年代到1980年代一直待在香港。那中文大学当然早期无论统计学院几个学院，当然还没合并之前，就在那边当一个教授，也曾经到美国那哈佛那访问当访问学人。那先后当然在国内包括这几个大学，包括像政大、清华这些东吴这几个大学当讲座教授。那现阶段在台北的一个华范大学的一个哲学系的一个讲座教授。那我们今天当然他长期对中国哲学问题的研究，那算是一个以现阶段来讲，能够成为大师辈的台湾大概大概只剩下他们一个人，所以我们今天蛮幸运的，能够请他来对我们有关中国哲学演讲的一些议题。那我们首先以热烈掌声来欢迎他，那欢迎他对我们这场演讲，谢谢。就今天我们这个讲题是关于中国研究的录像问题，所以这个我这个已经一个简单的纲要，我想大家都有了吧？就是这个简单纲要。我这个讲词基本上分了两个部分它前面的一个部分就是我对于最近几十年来中国哲学研究它本身的表现的几个特殊的倾向，这几个倾向本身都有 involve 非常严重的这个理论问题，所以在思想界来讲的话，中国哲学研究我们可以说从这个清末的时候那已经加以云壤，好像进行了很多年那可是呢，这个中间所引起来的疑惑、引起来的冲突，比他解答的问题还更多。所以在这个地方，我这个这三点来说可以说是三点的观察我们观察这个实际进行的中国哲学研究表现出来的那个特殊倾向，以及那些倾向所牵涉到那个背后面的有严重性的理论问题。我这个重点就基本上先摆在这一部分，因为这一部分表示我们对于中国哲学研究的一种反省的思维，的一种就是我们回头检讨一下，这么多人做了几十年的就中国哲学研究，那么其中他真正接触到的这个理论问题是哪些问题？下面第二部分就是我就称之为一种 proposal 一种所谓建议。他因为这样，我极力我希望能够避免这个 dogmatic 这种讲法，所以我事实上我说的后面这三点就是我这个。中年以后我自己对于这个哲学危机的问题的一些基本的看法，那其中有一些东西是有专文发表过那我不过我现在所讲的就不能够牵涉到那么多的资料的问题我们只是说就对于问题的这个处理的方式的建议。就我们今天这个时间是一个半小时，是吧？就这个一个半小时来看我们看一看这个时间的多少这个后面这个建议是我们说的多，说的少比较有弹性前面我们这个三点的观察对于三点的这个评论这个是先作为我们今天这个讲稿主要的部分。
就说我这里这个小标题是说三种流行的研究态度啊。我们知道从这个所谓钱家学风啊，就说清朝的中叶开始啊，大家对于怎么样 interpret 这个传统的儒学来讲，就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分歧啊。这个分歧呢，像那个中国旧式的说法，就说汉学、宋学啊，就这样说。不过这个那种说法本身不是一个很准确的说法。事实上的问题呢，就是所谓这个史学的思维与这个哲学的思维啊，就是这两个倾向。所以我在这个标题上讲，我就标一个就所谓史学化的问题。说怎么叫史学化问题呢？就是说中国那个传统儒学所讲的本来是一个哲学理论，但是呢我们到了这个所谓钱家学风的时候，大家有一个倾向啊，这个倾向就是认为呢，我们把这个哲学问题化成史学问题来讲啊，是比较可取的啊，就这么样一个想法。所以这个想法呢，就结果就造成了我们看见从钱家以后一直到这个清朝的末期啊，同光的那个时候啊，这个谈中国传统思想的这个文章啊的文献啊来看啊，就是他们的主要的功力都是用在那个史学研究上啊。你比如说古文字的这个诠释的问题啦，训诂学啦，声韵学啦，啊，这些或者再牵涉到古史的考证啦，啊，那么这一些研究不是说本身呢不是加持法的，不是这样的，本身它有一定的加持的可以性。我们也可以说，做这些研究啊，不是说没道理的，不过就是这样，就你研究这些问题啊，与你呢处理那个哲学问题啊，不是一回事啊。但是呢，在当时来说，我们就当时的知识分子流行的观念来看呢，啊，他们呢就有隐然有一个认定，这个认定就是说，我们呢用史学的方法来讨论哲学问题，这个是比较可信的，比较 reliable。所以啊，就有史学这个字眼，是吧？那他用史学这个字眼，就史是那个事实那个史啊，他用这个史字来指这种史学、历史学的方法啊。那么呢，就等于说，他认为那个哲学的思维是一种虚的东西，是吧？就是虚实对起来说啊，所以这种风气啊，影响中国这个知识分子啊，对于一个文化传统的研究啊，是影响是非常之大的啊。你现在你如果对于这个清朝中叶以下中国思想界如何诠释中国传统文化，对于这个问题，你如果是用过功的话，你就会很明白的有这个感觉。更重要的是说，并不仅仅呢。说在清朝中叶到清末的时候有这个学风，到今天为止还是有这个学风。不过这个学风啊，已经呢改装了啊，就说他好像一个人一样，另外化妆了啊。这个化妆啊，就是穿过所谓思想史的研究啊，来讨论这个哲学问题。这个特别在美国最近几十年来啊，中国。在美国的那些学人啊，有一大批人啊，都曾经做这个工作啊。那么到今天为止，我们也看见，就是我们在美国教书的朋友们啊，其中就有人呢，基本上代表这个方向，是吧？就是代表一个把哲学问题史学化的啊这个倾向啊。那么这个倾向的最根本的就产生的问题是说。你这个把一种问题啊，把它 reduce to 另外一种问题的时候啊，这个中间呢
基本上就有一种啊，所谓你那个视域啊转换的那个困难啊，就因为原先你要处理的问题，假定是个哲学问题啊，假定我们举个例讲，假定你说是像你要解释孟子啊，是吧？就解释孟子的价值理论、孟子的道德理论、孟子的政治理论啊，你本来是要讲孟子思想。但是结果呢，就出现了戴东元的这种做法，就是我们呢专门来研究这个所谓这个语法的问题啊，诠释的问题。我们可以说传统所谓的这个，就是我们对于这个古声韵、古文字啊的一种这个诠解的问题、解释的问题上，我们把问题摆到这个地方的时候，结果呢？于是啊，我所能够接触的问题就是说，孟子曾经呢说过些什么啊？孟子曾经有什么意思？至于说那个意思是不是 justified 啊？你是不是接受这个意思？那完全是另外一回事，是吧？哎，我们举这个例来看，就是我们可以知道啊，从清末到现在来说，啊，大家讲的方式可能跟钱家学风的那个时候的方式不一样啊，因为钱家学风是，完全传统啊，是旧式的，是吧？清末以后到今天当然是不同了啊，你是有这个国际化啊的这样一个浪潮，所以在这个地方出现这个面貌不大一样，啊，那面貌不一样，可是呢，它的那个基本的走向啊，基本的这个 orientation 啊，是基本上还是一样的。啊，就是所谓实学化的这个问题，是在这样一个问题之影响之下，我们就看见这个做中国哲学研究的人，他也就迁入一些啊非常之没有必要的那种争论啊。那今天在大陆上，这个争论还是很多的啊。你要是稍微啊，用点时间看一看最近的一二十年来大陆对于这个谈中国哲学研究那些个论文，你要大概看一看，你就会有这个印象，就是说还是有很多人在争论，说是啊，我们呢讲中国哲学目的啊，就是要合乎那个 text 啊，合乎那个原文的意思，亦或是说要处理那个也重大的理论问题啊，这个这是这种分歧啊，是吧？就是哲学问题的研究是应该实学化还是不应该实学化啊？到今天啊，大陆上还在争论啊，所以我们呢，现在要真正要说是对于中国哲学的这个传统啊，要希望有重新的了解、重新的估价。如果希望这样做，首先我们就要明白。我们要讲中国哲学的时候，不是说把它当作实学问题来讲啊，这就所谓是啊，这个实学化的啊，这个所引出来的这个倾向。第二个倾向呢，也是在今天呢，就特别的明显，在中国大陆的研究来看，特别明显。这个是什么？这我就称之为说民初传统的情执问题。这个情执这个字眼是我特别的啊用的啊，就是因为我们现在所说的这个第二个问题啊，它不是像第一个问题那样，第一个问题是我们对于这个人类这个认知啊本身的一种这个评定啊，就是我们评定说是讲事实的东西比较可靠啊，这个就是实学的态度啊。那么现在不是的，现在我们说的这个民初情感的问题，这个基本上来说，对于民初传统有一种特别的感情上的执着啊，这样的它不是一个理论的根据啊，基本上我们说的这个比较这个赤裸一点的话，就是一种帮会的意识啊，部落的意识。就是说这个我们知道，就这个历史来讲，是吧？早期社会就如这个文化人类学啊，
所展现的那个样子啊，就说那个较原始的社会，它本身来说啊，它都执着一套这个它所相信的那个世界观，啊，这就是好像马克思韦伯所说的那个没有理性化的那个世界观，啊，你执着了那个世界观的时候啊，它不是人按照一套理论的根据啊说来肯定这个世界观，是啊，他认为说这个是我们的啊，叫我们看世界就取这个世界观，所以别人的别的民族啊的想法，在他来看呢，是那个是他们的啊，于是我们的跟他们的这样分起来啊，这个就是我所谓的这个民族传统的这个情执上的问题。所以他因为基本是一个情执问题了，是吧？所以我们如果用现代的字眼来讲，就他的这个含有的基本的意义，不是一种 quantitative meaning 啊，不是这个所谓认知意义。它含的是那个 emotive meaning， 啊，是一种说情绪的意义，啊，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这情绪的意义来说，它并不提供啊任何真正的依据，是吧？可是呢，它会发生力量，就人呢，基本上是被这个你的这个感受情绪所影响的，这个机会，啊。可能呢，比你这个 rational thinking 说那个影响机会还要多啊，所以实际的这个情况就是说，有一些人在那大谈这个中国传统的哲学，但是呢，他并不受于啊这个哲学理论它本身的这个所谓理论效用、理论效力，说 theoretical power 啊是有多高啊，它本身的这个。所谓这个理论的精密性啊，要到什么程度，它的 justification 有多强，他并不考虑这个问题。他说最重要考虑说，这一些就是从我们的老祖宗下来啊，我们的想法，因为这个是我们的，所以呢，我就要执着这个，就要 defend 这个东西，啊，这种想法，当然呢，很少人呢会。像我们现在说什么赤裸裸这样讲，他就会转弯抹拐的讲，就说一个民族啊必须有自己的传统啊，一个传统啊所以就有他啊，所以一些基本的特有的东西啊，哎，我们这个讲，比如说讲中国文化，这个时候他就认为一定要啊最重要处啊要那个保持那个传统已有的那个特殊的东西，那个特殊的东西是。他用一种情感的啊这个态度来对付这个问题，这就是我所谓情执了。说这个呢，我想我这个稍微加一两句，这个对于这个想法的一个一个基本上的评论啊，这也是我近年来啊提出来讲中国文化的未来的时候啊我用到的说法，就是我们呢。对于有一对观念呢，啊，我们基本上，啊，要能够分别。这后面就是啊，这个原意啊与这个原状啊这两个字眼的不同。就是我们讲古代文化的时候，如果我们要术语啊说它的功能，说是这些东西在古代的人如此的讲，如此的提倡，但是到今天仍然对我们有意义。假定我要说这个的话。这个我要强调的是那个原意的问题啊，说是本来啊这个理论它目的是要解决什么问题，它要处理什么东西啊，那么这些东西到今天为止还有意义，所以我强调这个原意。当然呢，你如果说是你是在讲这个中国哲学或者你是在讲儒学，这个时候原意啊你是必须有 minimum 的这个保持的，因为如果不是就不是不是儒学了嘛，是吧？假如你现在讲儒学，讲一个你说讲一套新理论啊，但这个时候啊，依然呢在一定的限度上要保持那个原意啊，因为如果完全不没原意，你讲的就不是儒学了嘛，是吧？那就无所谓是新儒学。可是呢，你要明白，你可以保持原意，你不可以保持原状啊，
因为你如果保持原状的话，就这些话就是一千几百年前人说的话一样的啊。如果是这样的话，是一样的话，你就何必再说一次啊？就你现在再说一次，至少你有这个推进的意思啊。就说你要从前所没有处理好的问题，你要给他一个新的处理，至少有这样，是吧？所以我们就这个地方看的话，对于这个所谓一种民族传统的这种执着来讲啊，我们要清理的话也不是太难清理啊，我们有一定的线索可以清理的。不过今天现在我讲的不是说专去讨论这个内部的问题的，我只是做三点观察嘛，所以我现在只说这个大意啊。这种情志上的这种影响啊，在我们最近个三十年来，就是说从那个邓小平搞开放啊，从这个地方开始啊，就我们看见逐渐的在大陆的学术界这个浮现出来这种现象。这种现象就是啊，他把这个我们在哲学上面所采取的态度，他不看成一个理论是非的问题啊，而看成一个所谓立场的问题。就是说你先取一个立场，这个立场是所谓爱国的立场，或者是民族情感的立场，他呢把这个东西摆在前面，于是呢他现在就这有一个在这个学术是非以外的一个标准啊，但是他拿那个标准呢来决定学术上的选择啊。所以大家倘若注意到最近呢，这个也是十几年来对关于这个中国的儒学跟这个道家的解释啊，这种争论啊，当然这种材料在台湾来讲也不是很流行了，不过也没什么难找的，你要找很容易找到。让大家看，你就可以看见，就他这个先有一个好像宗教意义的这样一种肯定，就是我们必须要是啊捍卫着传统文化的啊。那么捍卫传统文化就表示我们爱国啊，这个爱国是代表一个最高的价值啊，他往这个方向讲，然后呢一切学术是非都压下来啊，来服从 subject to 你这个所谓民族情感的民族传统的啊这样一个标准。在这个情况之下，我们看见不仅仅说是有很多知识分子的时间呢都浪费在这个上面，就大家在这个地方吵架，这个地方争论，这个地方争论，于是理论是非背后面多出来一个立场问题啊，这个立场问题是个情志的问题了啊。那么我们如果说是这种情志有什么方法化除啊，这个大概是个很费事的一件事情。不过我们现在不谈那个问题，我们是在观察啊，我们观察这种情志的问题影响中国哲学研究啊，就确实啊，至少在中国大陆上是一个很严重的现象啊，这是我们说的这个第二点。然后呢讲这个第三点呢，这个第三点就有啊比较这个比较复杂的或者比较精细的这个理论的意义啊，前面这两点比较容易懂哈，第三点我要费一点事来解释。哎呦，我们知道啊，这从那个十九世纪的这个末期开始啊，这个一方面所谓现代性啊 ，modernity 啊，说是现代文明，它本身呢改变了我们这个世界啊，很快的展开啊，在十九世纪已经改变了我们这个世界。可是呢，在另外一面讲呢，这个现代文化的浪潮来说啊，它尽管改变了这个世界，可是呢，它依然呢引起来有很多的怀疑，很多的反感啊。那么这些个怀疑、这些反感来说，在十九世纪来讲，我们应该可以看见啊，有三个人可以做代表啊。就第一个啊，是这个 Kierkegaard 啊。Kierkegaard 来讲啊，他是
认为从那个传统上的基督教文化本身呢，进入现代性以后啊，本身就有一种这个衰落的这个趋势啊。那么这种讲法是比较偏于那个宗教性的讲法啊。那么第二个人来代表的就是马克思啊，高尔马克思来讲，他基本上是把这个我们所谓现代文明啊，他根本看成一个含有一种罪恶性的这样一个东西啊，基本上看成这样的东西，他通过一套这个经济学的语言来解释。所谓这个我们都知道哈，说马克思的这个中年的思想是吧，所以就转入了这个所谓共产主义宣言呢啊，就这个文件所代表的思想，他就说基本上所谓现代文明所构成的这个秩序是一个要破除的对象，因为它本身呢啊构成如此的啊这种不幸的不可惜的这种结构啊，我们要破除它，说这就是所谓大革命的这个观念呢啊。那么我们说还有第三个代表人呢，就是尼采啊。就我们知道尼采呢到1900年就死掉了啊，所以呢他真的是19世纪的人，19世纪反对这个现代文明批判现代文明的啊这个第三个人。不过尼采的那个理论呢啊，他讲这个 power 的观念背后面有一个形上学的这种倾向，就是所谓这个利的观念啊，他以这个利的观念作为最根本，然后转出 power 这个观念。所以这个地方来说的话，他接触的一个问题是通常哲学家不大讲的一个问题。他的问题我们用简单话来讲，就是说一切为善为恶都需要利，都需要有利，所以这个力量是最根本的问题啊！你如果根本没有这个力的话，就无所作为，什么都不能做，什么都不能做的话，那个时候所谓善恶啊，都谈不上。所以啊，他那篇有名的文章，所谓 Beyond the Good and Evil 啊，说超乎善恶，超乎善恶的一个意思，其实也不是难懂，就是这个意思，就是说你为善为恶都需要先有力量啊。你现在要解答这个问题，你怎么人怎么会有力量啊？如果没有力量的话，说善说恶都是空话啊！所以他从这个角度进去是个很特别的角度，所以我们也可以看见，到了20世纪，有很多人利用这个尼采的学说啊，去批判这个现代文化或者19世纪文化，但是实际上并不一定啊，是真正的。符合那个尼采的原意也并不一定是这样啊，因为他这个哲学比较难懂。那真正的最容易展开这个历史影响的啊，这种批判现代文明的这种理论，还是马克思的理论啊，因为马克思是一个社会的啊这个革命的问题啊，这个社会革命的问题，于是啊就引出来了。我们对于理论研究，对于学术研究的一种根本上的态度上的改变啊，这一点呢就是我们现在要讲的。就马克思呢，他强调的这个社会革命的问题，我们用这个哲学的语言啊，用这个当代哲学的语言来说的时候，这个就所谓这个 philosophy of praxis。这个 praxis 就希腊文那个 praxis 吧，啊，就是，直接说就是个实践的意思啊，就 praxis 啊 ，praxis。可是呢，我们认真的讲啊，它这个实践啊，我们要翻成中文呢，应该要翻成社会实践啊，因为它这个跟我们说那个个人的，你会有宗教性的啊，你会有中国。这个讲这个德性的、德性修养的，或者是像印度佛教的讲这个觉悟的啊，就这些它都可以是实践的，但是它那个实践呢，是一种啊个人的这个 individual subject 啊，
这个个别的这种主体，个别的心灵自己的活动啊。而马克思所说的这个是一个社会性的实践，所以 praxis 这个字眼啊，应该要翻成社会实践。所以这种社会实践的这个要求，它就啊产生了一个副作用啊。这个副作用是好像是说什么？这个副作用好像是说，你呀、怎么样讲解，怎么样了解，怎么样建立知识，这个不是最重要的。最重要的是说你如何的达成一个实际上的改变啊。所以这个我们引用这个就是列宁的一句话，这个话事实上马克思在一个信里也说过，就是说哲学应该有两种，是吧？一种呢是我们如何了解世界，如何在说这个世界啊，一个是说我们如何改变这个世界啊。所以改变世界与了解世界，倘若把这个分开的话，于是就好像有一个趋势，这个趋势是说比较重要的啊，是改变这个世界啊，光光说这个世界好像是不重要的啊。就这个影响啊对于这个这思想界来说的话也是非常严重的。因为我们倘若注意啊，譬如说这个从列宁的早期啊，也到这个列宁的去世啊，这段时间也不是很长了啊，这个也不过是十多年的时间。在这个中间你看所谓马列主义的啊这种政治思想，马列主义的所谓这个政治革命啊，这种要求，这一套言论呢，基本上来说，都是啊，就是为了要符合，为了 meet with 他那个革命的要求啊，换句话说，都是一个改变世界的要求。而这些语言来讲，我们呢，就回到马克思本人来说，马克思在那个中期以前。他本来是属于所谓左翼的黑格林，是吧？就是黑格尔学派的左翼，本来属于这一支。所以那个时候，这个黑格尔的这个《Encyclopedia》里面的知识论呐、里面的这个形上学思维啊，这些东西啊，他本来也都知道的，也跟他讲的。可是等到他这个中期的文件出现。啊，就是所谓这个共产主义宣言这个东西出现，这个一经出现的时候，他的兴趣转到社会实践这一方面，于是啊，在这个理论问题上，他一下就后退啊。说这一点呢，我就可以顺便提到一本书啊，大家要是有兴趣的话，你通过那个书来看啊，就说 Habermas 啊。在这个中年的时候啊，他写的这个就是所谓历史唯物论的重建啊，说 reconstruction of historical materialism。这本书啊，就是哈伯曼是很平心静气的在那检讨这个马克思的这个想法。因为呢，我们都知道哈伯曼是出身呢是这个 Frankfurt School。所谓法兰克福学派，法兰克福学派另外有一个称呼啊，就是说新马啊，新马克思主义啊。换句话说，基本上他本来要保持马克思的某些基本的主张，但是啊，他要修补，知道马克思那个理论出现了很多的漏洞嘛，是吧？他要修补这个理论。可是呢，最妙处就是说这个书啊。写完了以后啊，哈伯曼斯啊，从此啊就再不跟着马克思一直讲，就是他，换句话说啊，他做了很重大的判断，就是说自从马克思啊把这个思想转向这个无产阶级专政啊，这个所谓这种世界革命转向这个观念以后，马克思在知识论呐、形上学上种种问题上都退下来。就退到一个很平庸的一个界面，说这个我们自己也可以看出来，是吧？就我们倘若不管哈伯曼怎么看，我们自己看，
马克思在中年以后，他根本呢用的是这个感性的反应论这个观念来讲知识问题，那说你这样讲的时候，于是就有好多就非常你觉得非常笨的或者是非常不准确的这种说法。你比如说，大脑是一团复杂的物质大脑是一团复杂的物质，于是所谓思想啊什么都是一套复杂的物质现象，是吧？如果是这样讲的话，那么呢，那个时候所谓无产阶级革命啊这种思想啊，也不过是一套复杂物质的产生的东西，是吧？你说的这个语言呢，成了一个 self defeating 的这种语言啊。马克思早年又何尝至于如此呢？是吧？马克思跟黑石在一起啊，发表文章来谈论这个黑格尔的思想的时候，那个时候他也不是说对于哲学那么无知吧，不是这样子。可是呢，由于他强调 praxis， 强调社会实践，由于他认为改变世界的哲学最重要啊，认识世界哲学很不那么重要啊，因为他这样想，所以结果他自己呀、的哲学思维用这个理论的。就精密的程度就越来越退缩，越来越退缩，越减少。那么现在我们呢，把马克思当作一个 model 啊来看，就说很多很多的知识分子，由于在这个实践的哲学或者改变世界的哲学这种想法的影响之下啊，来做理论工作的时候，这些理论工作都变成了是一种工具性的，叫。好像我们为了要实现那个目的，我们就这样说于是也不必说的很精确也不必做这个深刻的这种解析。你如果做深刻的解析也深刻的辩论，他就说你这个知晓的去在这个语言的表面上去做所以因此你谈的那个都不是真问题。真正的问题如何改变世界也就这样想。这种情况在这个世界来讲的话，我们可以说从这个马克思的后期十九世纪的末期就是到处都如此了。你要是就中国来讲的话，以我这个年龄的人，就年轻的时候就刚刚碰上这个时候，就是中国这五四以后不久，这个时候呢，有一批人就认为说他们呢有个神圣的任务，就是说要改造这个社会嘛要来一个社会实践上的大革命要来大革命，所以这个最重要。于是呢，我们讲理论别的都不重要，最重要主就是能够符合革命的需要所以这样一想的时候就影响我们对于一些学术的研究。我们现在要谈的我们回到本题上，我们谈的是对于中国哲学研究的问题了那么我们现在知道这个背景是如此，就说你呢特别的强调社会实践的重要的时候，就把理论的精密性、理论上客观上的这个 theoretical power 的问题，就都当成一个工具性的观念来看。这样来看呢，你的这个知识的发展、认知方面的发展，一定是非常模糊的就非常不成一个局面的就这种情况所以这个也反映在中国哲学研究方面大家如果注意到，你譬如说在中共在开始发展他的势力的时候，配合他们的那些有名的知识分子，你譬如说柬埔寨这个当然这个冯友兰的不是了，冯友兰是到那个是到共产党已经建立了权力以后，他然后才改变，是吧？柬埔寨他们这种人就是极力在宣传这个说马克思主义这种人这种人呢，你看他们怎么样解释中国的历史柬埔寨也是还有中国思想史嘛就你看的时候，你就会发觉他们呢完全在知识方面根本不严格，根本不认真就是常常有许多诠释上都有基本的错误的。但是他们就这个不重要，就是现在整个来说，这个书的
是来配合革命需要的，所以这个就重要啊。那他们顺着这个来想，说这种风气啊，在那个我们看见，文化从那个中共建立政权啊，建立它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啊，也一直到这个文化大革命出现，然后文化大革命接触啊，在这个几十年间，这个里面啊，处处啊都充满了啊这种影响。这个影响就是说，革命的需要是最重要啊，所以一切理论呢来配合这个，配合这个需要。所以你看见就很好笑，从前就有人说这个话，在香港就有一个这个做评论的，就曾经说这个话，就是说你打开大陆出版的书来看啊，在那个50年代到60年代啊这个中间，说里面每一个书的序文。一个呢，有这样一种话，说是列宁早就说过如何如何如何，或者说毛主席早就说过如何如何如何。换句话说，一些书所讲的道理啊，都是属于啊这个革命领袖啊，他们早就已经定好了的。啊、顺着这个讲，啊，就你要搞到文化大革命的时候，这个形势就更大乱了啊。可是呢。基本上还是这样，就是这个到今天还这样啊，就是党权所决定的方向，这个东西是我们这个言论思想啊这些东西不能够违抗的这么一个标准啊。所以顺着这个意识来讲啊，我们要来看中国哲学研究受这种风气的影响，它带的结果来看，那我们就不免呢。有一些悲观的感觉啊，就说是如果是这样一个大环境不改变的话呢，啊，就这个问题啊，这个是个所谓啊以实践的哲学的实践的这种观念转成这个革命的需要这种观念，然后就成了一个权力啊，因为你革命需要一个权力嘛啊，呀，就是你顺着权力的要求走的啊，这样一个后果啊。如果在这样情况下，我们就很难希望说你顺着这个可以真正找着中国哲学什么出路啊，你就很难相信这个。所以这个是说这个第三点。我是因为啊，关于这个问题，关于这个所谓社会实践跟个体实践的这个差别的问题，所以我这个标题上啊，我是分了两点来说啊。这个地方啊，我刚才大致已经说了这个意思啊，不过现在对于这个我这个纲要上那个第二点，就是我们所谓这个智性的这个地位啊，这智性呢，我们把它摆在什么地方？这一点呢，就是我们这个纲要上那个第二啊，我们在这个地方再补充几句话，就是我们刚才说了啊，就大家如果以社会实践为主。为主的话，他主要是说要把这个世界改变掉啊。于是他就说，对于这个世界如何认识呢？不过是、啊、改变这个世界的一种准备啊。所以我如果能改变这个世界，我怎么说都不是很重要啊。说这样子讲的时候啊，所以对于那个我们这个智性活动 intellectual 的 activities 来讲的话，就失去了那个最基本的 minimum 的尊重，因为我们这个尊重智性呢，是表现在就是通常我们日常语言所说的有是非嘛，就事情有是非啊。我们说这个有是非的时候，是就智性讲啊，智性的活动讲。哎，那么如果我现在说这个是非啊，不是单独可以确定的。是非要看它的后果啊，然后如果这样一讲的话，就把这个事情，就变了性质了啊。就所谓智性的，就成了一个补充的、说明的那种能力啊，而基本上要做的是一个那种意志方向的问题啊。那个就跟那个社会实践、那革命的要求啊，什么跟这些东西连在一起。所以呢，我们要就理论的立场来讲啊。就要强调说是有改变世界的哲学，这个也并没有错，是有啊啊，就这个就所谓 orientative philosophy 嘛，就这个哲学是有两部分，
一部分是 cognitive 的，就提供这个认知的啊，认知的哲学。另外一部分呢，啊，就是所谓 orientative 的，就是说一种引导性的，就是引把一把人引导到什么方向去啊？哲学是可以有这两部分啊，所以我们不是说说是、啊、这种 orientative philosophy 是根本没有啊，不是这个意思的。可是呢 ，orientative 的这一面的功能，它不能来代替 cognitive 这一面的。这个成败啊，说你现在做一套理论，这个理论的精密的程度啊到什么程度啊，这个问题是一个质性的问题啊，就它本身呢并不能够你被你那个所谓时间的要求来取代，并不能那么取代啊。我们知道这样的话，我们就明白，在实际的社会，我们就中国社会讲吧。啊，五四以后，我刚才举例说，像蒋百赞他们这些人，他们是为了宣传无产阶级革命嘛，啊，为了宣传这个宣传革命，于是他们呢就把这个质性的问题都看得很低，啊，看的就是质性问题是一种零碎的、表面的什么这些东西，说这样讲的结果呢，我们就看见一大批的知识青年啊，对于知识的问题反而不认真。对于自信的问题不认真，啊，说到这一点，我就想起来，在美国的一个朋友啊，就他在从年轻的时候起啊，他就有这样一个感觉，就说中国这个传统中间本来有一种思想啊，是轻视这个自信的，啊，那么到了后来，特别是我们说受种革命的什么这种思想影响，于是这种啊。轻视 intellectual activity 啊 ，intellectual power， 轻视这个所谓智性的这个力量的这种倾向，就成为一种潜伏的一种社会心理的这种倾向。他就取个名字呢，就叫做反智的啊，就这种 anti-intellectual 的这种心理。那么这个想法，我们也可以说，虽然说。我们呢，结识中国的，哲学史或者思想史啊，不可能说是只有这个观念了，不可能这么简单。不过这还是很是一个很重要的观念，啊，就中国人从前要以这个儒学的思想是吧，作为他的最中心的理论，他那个中心的理论呢，用那个传统的话讲。就是所谓成德之学啊，就是说这个意志啊 ，purify 这个 moral will 啊，就是把你这个道德意志啊，要能够纯化，要能够 purify 啊，就是不受别的东西的干扰，要这样。这样说的时候啊，它是一种实践的要求啊，这个就是我们刚才说这个不是社会实践啊，是个人个体实践啊。可是呢，他十分强调。这个个体的时间要求的时候，他也就把这个纯质性的活动就看成一种一种 game 啊，一种好像我们一种质性的游戏这样子是吧？而这个就这一点来看，中国哲学的研究啊，一方面说啊，它应该要针对那个中国哲学的那个内在的特性是吧？那个内在特性其中啊有一个很重要的一部分就在于。成德之学上面，就他是要转化这个意志嘛，啊，所以你如果强调这一面，来这个，探求来讲这个中国哲学的，这个也不是说错是吧？可是呢，你同时要明白，由于中国哲学有这样一个倾向，有这样一个趋势，所以呢，它表现在啊我们的这个所谓文化活动上面是吧？文化生活上面，它就有啊一这种所谓其轻其重啊，就有一个偏重的这样一个结果啊。这我们知道，中国在古代来讲啊，中国人的这种兴趣或者说智力来讲啊，他并不见得说是在这个科学思维这一方面啊，说是不如这个其他的民族啊，并不见得是这样。你把亚里士多德时代啊跟那个中国的
差不多是那个荀子的时代，是吧？这个时候大家对于啊这个知识的问题啊、逻辑的问题的想法，你从那些来看的时候，并不见得说是啊，好像中国人呢就这一方面能力特别比较差，这并不是这样。但是你很明显的，从汉代以后过了一两千年都没有进步啊，没有进展。就中国这个对逻辑数学的了解啊，就先秦的时候反而比较啊，就是明显啊，它有一些个表现。一到了这个汉代以后，越来，这都没有表现啊。那就这个原因呢，不是说他没天生的没有这个能力啊，不是这个，而是说他的这个自觉的方向、意志的方向是走的不是这个方向吧？啊，那这就是我们所谓的这个反智思维的啊这种后果，是吧？所以这种后果也影响我们一切的知识，因为我们对于知识基本上不觉得它需要严格嘛，啊，就我们常常有时候这样啊，譬如说大家在讨论，你看宋明理学。说明理学里面讲话的人呢，在哲学上都有相当的造就的人啊。可是呢，他们谈一个问题啊，常常就不是很认真的把这个问题清理清楚啊，就转一个弯呢，啊，就说一种话，就让你自己去猜想，啊，就这样子就把问题推掉啊。那么这种态度在他们自己啊，也不是觉得这个有多大的毛病。原因就是因为他们对于智性的这个独立的价值啊，并不怎么尊重啊，所以啊，反映在中国哲学研究上，我们就看见啊，有一大批知识分子啊，就他们讲中国哲学，目的也不在于得到严格的知识啊，目的就是要宣传一个别的东西啊，所以这样情况之下，是我们。中国哲学研究的第三种这个态度，也可以说就是第三种陷阱呢，啊。我说的不客气来说，这是实学化是一种陷阱，啊，这个完全是用民族的情志，用部落意识啊，那是这样子来作为捍卫我们的文化，这个是第二种陷阱。第三个陷阱呢，就是说反智性的。啊，这种要拿这个实践要求拿来否定智性的啊，这样这一个走向。我们做了这三点的观察之后，然后的话啊，我就交代两句话，就转到下面这个最后这个部分。就我们现在刚才谈的这个问题啊，虽然说我说话的方式啊。我是希望能够比较 popular 啊，就比较容易懂了嘛，所以我不引用任何的名家的理论，也不引用任何的书，啊，我只是就白描，就好像我们说那个有作诗一样的啊，用白描的方式，可是实际上我说的这几个问题啊，背后面都牵着很严重的这个理论问题。你配合我们说是我们对于事实的了解啊，对于我由这个事实的了解啊去推出某一些个理论上的这个判断，这个时候这个中间呢究竟是个什么样的关系啊，这个讨论起来都是很复杂的问题啊。那我们说实学化在什么范围之内是可以 justify 不，在到了什么范围就是一定不能加示范啊，因为就会把问题搞乱掉了啊。那么这一类的问题方来讲，我们要真正找一个解答的话，我们就必须啊要深入到我们这个所谓20世纪以后成长的这个所谓 contemporary philosophy 的啊那些个成绩里面，我们要进入啊。这个20世纪哲学的成绩的里面来说，就是对于这个所谓语言哲学啊、意义论啊什么这些东西啊，我们都要有一个相当程度的了解，然后我们才可能啊
把这个历史的老病啊啊，才有一个新的诊断啊。所以我下面讲的这个三点建议来讲，事实上就是对于这种啊诊断啊，就是我们诊断说有这样的毛病，有这样的陷阱，我们如何啊在思想上能够脱离这些陷阱？好的，那么所以现在我们呢，就分到这个，三点来讲，而我们可以说啊，这个是远远说起啊，我们要从一个根本上要一个观念说起啊。我近年来曾经这个有几次、啊、这样一个公开场合里，我提出这个观念。这个观念就所谓 China in the world， 就在中国，在世界里面的中国是 in the world， 不是 China against the world。我就记得在前三几年吧，这个美国杜伟明啊就是跑回来跟我们开会，在中央研究院开会。开会的时候的话，我们后来觉得大家闲谈呢、啊，闲谈杜伟明就说如果你要是、啊、用一个很简单的一句话来代表你对于、中国哲学的这个前途的看法的话，你会用哪一句话？我就说 China in the world， 就是说啊，说所谓在世界内的中国这个观念啊，就我就觉得这个地方它有一个。这个关键性的一个作用，就是说你现在啊，你是不是明白说我们呢，不管是做中国哲学的研究或者做什么研究，你基本上是在当前的这个 life world 里面啊，就在这个生活世界里面，在这个里面的 action 啊，你有一定的 action。 嗯，就这个世界讲啊，它本身呢是那个现代性的产物啊，就是这个不在乎啊，说是你呀、啊，对于现代性，对于这个所谓 modernity， 说是你喜欢多少，不喜欢多少，赞成多少，反对多少啊，不管怎么样，不管你赞成反对程度是多少，这个世界是已经形成了啊，所以你现在就是站在这个世界里面。现在你要批评现代文明，你也是要站在这个已经变成现代世界的这个里面啊，来批评这个现代文明。你并不能够说脱离这个已经现代化的这个世界。这个地方我说现代化就没有这个价值染色啊，就不是说是当作好的或者当作坏的，不是这样。就是说，它是一个。实际的一个历史的演变啊，说这个变化，我们在这个，你譬如在这个，较早的 Max Weber 是吧 ，Weber 的讲法，或者我们较晚的Parsons 的啊 ，Parsons 的理论，我们从这些理论来看的时候，我们都可以明白，现代文化是一种 expansion 的什么啊，是一种扩张性的文化。它一经出现的时候，就在改变这个世界，啊，所以这个世界顺着这个改变了，可是你并不能够保证啊，说是啊，这样就很好啊，啊，是这里大家要区分清楚了啊，我们讲好不好是个价值判断，啊，讲变是不是变啊，这个是一个事实的陈述啊，事实的陈述来讲，现代世界是当前。given 的世界就是我们面对的这个世界，因此我们今天不管呢，对于现代文化，对吧？我们赞成多少，反对多少，但实际上我们是面对这个已经有的现代世界来做。说这样子呢，我们要谈到这个说中国哲学的前途啊，我们也是要 subject to 这个最基本的看法，就是我们呢。讲中国哲学往哪个方向走，他不是说是啊，这悬空的这样讲啊，就而是说在这个现代世界里面，我们怎么样做法啊，要使得中国哲学发挥什么样的功能啊？
哎，所以你顺到这个地方来想的时候，啊，于是我们就有啊，根本上两个态度，是吧？一个态度呢，这可以包含我们前面说的那个情执的问题啊，就是说有我们的、他们的啊，有这样子，有这种部落思想啊、帮会思想，我们顺到这个想，顺到这个想的时候，于是啊，就 China against the world。于是就说中国跟这个世界对起来啊，对立起来想啊。那如果是这样讲的时候的话，你就会感觉到，因为你实际上是在这个现代世界里面嘛，你要把这个丢开，要把这个丢开，要假定你是在一个空中创造的一个世界里面啊，这样你就在基本上落空了啊，基本上的所谓。所谓实践的话，也无从说起了啊。那个，你如果取这个另外一个态度，就是说我们明白这个中国是在这个现代世界里面的中国，这个现代世界文化不管有多大的毛病啊，我们要克服它，要改变它，也是要在这个世界里面来改变啊。所以你把这一点如果看清楚的话。那然后我们才能说是啊，我们如何的会有一个新的希望啊？说到这里，我想补充一两句话啊，就是我们知道啊，对于现代文明的批判是吧？我们刚才已经说过，19世纪时候就已经开始了是吧？到后来一直呢也没有断过啊，一直有。但是呢，这里有一些基本的需要澄清的观念啊。人不一定澄清了啊，那么我们现在借这个机会啊，做一点这个小小的这个澄清啊。这就是说我们呢也讲这个 modernity 的时候，讲现代性的时候，我们首先就要明白，现代性不是一个理想的东西，而是一个实际的一个历史的现实啊，就实际上如此的一个性质的文化啊，开展出来改变这个世界啊，这个就好像这个 Weber 说的一样啊，改这个世界。现代文明产生了，现代世界就出现了啊，就是我们面对的是另外一个世界，这就是所谓disenchantment 啊，就所谓这个节奏作用啊，就在中古以来，在欧洲文化讲，它始终啊受那个Aristotle 的那个所谓目的论的观念 ,teleological view, 啊，说这个观念来解释世界啊，这个就成为一种好像一种咒语啊，好像我们就大家都相信这个啊，等到现代性文化一出现，就是节奏就把这个东西破除掉啊，破除掉，于是我们面对了就是一个现代世界。可是呢，我们这样说的时候啊我们并没有意思说是啊，这个现代世界本身呢，代表某一种完美性啊，某一种理想性，并不是这样的。是这一点呢，以往的人呢，都很少人能够详细说清楚。对于这个态度最明确的啊，就是哈伯马斯。就哈伯马斯啊，在1980年的时候，就是他的这个所谓纪念阿当诺的啊那个奖章的时候。在那个讲章的时候，他有一个讲词啊，这个讲词啊，就标题啊，就是讲论现代性，然后啊，他一个副标题，说是啊，有个 incomplete project 啊，就 incomplete project 的意思是说一个不完整的计划啊，不完整的工作计划。换句话说，他不是说是现代性的理想本身是完美的。不过我们没有那个充足实现，那他不是这样说，他说的是说，根本上现代文化的这个发展出来的制度等等，本身就是一个不完美的东西，不完整的东西，因为有很多问题它不能 cover 嘛，啊，所以它本身是 incomplete 啊，它是因为它是 incomplete 这样一个工作的计划，所以我们呢。在这个推动这个现代化的时候，面对这个现代化的这
个现代世界出现的时候，我们自己时时候要警觉到，就是说现代文化本身有好多缺点啊，它在这个实现展开的时候，那些缺点应该要怎么补救啊，应该怎么要从这个 incomplete 啊这个地方来补救啊。是我们有了这样一个观点以后，然后我们俩才分别说有两个很不同的观点，是吧？就一个观点是说，现代文明呢根本是很代表理想的，这就好像我们法国大革命后啊，大家讲这个人权自由啊什么，讲这一套问题的人是一种对于现代文化的一种乐观主义者啊，就这种乐观主义者。他就会说出是现代世界所产生的一切的毛病啊，这个毛病都是因为啊那个现代性的理想没实现啊，啊他就往这个方向讲啊，这个方向跟我们刚才说这个因为根本现代文化现代制度来说啊是一个 incomplete project 啊，这个想法是不一样，非常不一样。就是我们呢从那个对于现代文化的极端的乐观主义啊，转向我们面对这个现代文化本身的长短得失啊，转向这个批判的态度啊，这个是一个二十世纪的一件大事啊，二十世纪文化界的啊一个很重要的这个发展，很重要的进步。不过这个当然是这样的，就它的效果啊，要落在我们这个日常生活上都还有相当的时间，所以我们多数的人并不发觉这个啊。而事实上1980以后啊，我们看见的哈伯马所代表的趋势正是一个所谓欧洲的文明啊，包含这个现代文化它本身呢来重新跟自己定位啊，重新澄清自己啊，就这么一个阶段。哎，就是我说到这个，我想我还可以补充几句话来解释，就是我们把这个图像啊，这个现代文化的这个图像的这个演变啊，我们把它说得更清楚一点。我们知道这样啊，二次大战呢接触的时候，这个时候啊，欧洲的知识分子就开始有一种啊，对于自己的传统对于这个所谓 enlightenment 的传统啊，不失去信心的这个趋势。这个为什么是如此呢？就因为二次大战里面有两件事情啊，是这个我们这个乐观主义啊对于西方文化的乐观主义啊是很难解释的两件事情啊。一件事情呢就是希特勒的大屠杀啊，一件事情呢就是斯大林的大审判啊。就是我们知道斯大林的大审判啊，在我们客观上来看或者在后世来看啊，就基本上是个大荒谬嘛啊，完全是 absurd 是吧。就你把对于这个建立革命政权啊有很大贡献有功的人你都要说。